球衣帮我扎一下，没有扎衣服的帮我扎一下，谢谢谢谢。我这个，因为我们今天有礼貌。哎呦，哎，没有，我们没有订说有一个方式。这个不是先发哦。宋伟讲了。就我觉得这个谁猴什么的，有电就他这样有线，我操你打死我不是跟你过去。哎，球打好。练那个，因为以前我们有练那个不运球的那个过，就是我们是3打2版本，然后兼累的是4打2。这抢，好，拿好，丢了，没事，没事，进就好。回来。杀包就好，手不要下，杀包就好。左边脚，左前一只。对，还有那个3分。可以吗？来吧，你的，拿就好。哎，你握住就好，不用特地去扯，等下拉后跟他走。哎，好紧，标准。好球，可以，好球。Yes sir。哎，后面有一个。手举，这样就好，这样就好。拿好，带，可以带。盛捧去接，盛捧去接，盛捧。不要这样给，太危险了。来，没差，不要管哨。好球。我靠，霸板，可以，你的。还是不要上。不是好球，走，好球。可以，好球。再打，奥俊你的，他助攻给你，好球。50分。哎，我接不上了，靠你了。就说我跟你讲，然后你就说你也听不懂我在公开笑。我确实也不知道自己在公开笑。rebound。没事，再手就好。我跟他不用这种礼貌，他蛮窄的。好玩。就这么。好，画画，已经给你。你有跟下面的讲吗？哎，下一步手钉哦。好球哎！对呀。哎，手钉了，手一，走人。画，已经给你。手半场叫。不要下手。20秒，这边看那边。哎，3线记得关哦。你现在手不要下。给了，俊志，好，继续老底，俊志跑你的，好球，打掉，可以，没事，好球，打了，好球，对哦，俊志就这样，好球。这个奇怪，这个好球，走，对哦。3分数不在。
球，没事。好去，你现在打3号，不要跑进去，在外面。我们的，好球。哎，两个，哎，不碰空，两个人挡，碰空。你碰不好。两个人挡。哎，帮忙挡，雨倩不要发呆，帮忙挡，对，好球。可以，在，拿好。好球。哎，雨倩，动作不要太多，那个真的被拿掉怎么伤？给掉就好，动作小一点，没事。可以坐在这边请收吗？哦，你要请收我，你们这么强，我出来就会看一下。这老哥我在打球啊，不理我。这老哥都出不了，还要讲。跟我聊天一下，我不想再碰。来看你去开麦啊！准备卡，往前。Riba，再帮忙。住了！哎呀操！是油花。哎，找人！要跑！对。来了！篮板！是呀！篮板叫，拿好！继续跑你的！我看。上一节。对，我先给中。你回去。拉出来！可以，往下走。对，往下沉，往下走。很好。没事，推就好，没事。先对。找一个。打我们这。这礼拜要打2下。要！哦！掉赛道。喂！太随便，先退到几号？我也觉得。哎，稳一点，那个球太明显了啦。场上啊，在楼上。后面。不会啊，不是他控球，是上面传失误。看我拿哪个？哎，卡住。打掉！看这个那么强，有没有？这只这么屌，还拿10分了呢。那也是，那你好好做。对啊。上去拿他的球权。你看我的，是右的。准备卡，不要换球。跑一下，空间不要。继续打，继续。过车。哇，这个。我魏轩守吗？哎，上魏轩，我可以换。你去守魏轩。随便抓，我知道这个。好，那就变这么不一样。再把我手打开，不要背过，留一步。他3分把他再出掉，留一步。好，魏轩帮忙。手举，还原！哎，手不要下，举止，手不要下。手举就好，对，好球。对上去啊，没事。手举，拿到。可怕。大霸王与小霸王。小霸王。耶！球星来了耶！才剩50几秒而已，我被赶下来了。好球好球！哎，再打！好球跳高一点。哎！我操！球星，好球！投！哇！好，缺谁干嘛？然后我们3个都没进。对，甚至还有一个队里面。35。我给我。好，你看我的，左边卡。他那边进来，没有，来进来跟我说，但是会不会？他说我是在场上。好球哎！手举脚，出手，手不要下。王俊志，用脚跟，手不要下。